接纳恰如其分的孤独，与完整的自己温柔相拥。深夜11点，城市彻底褪去了白日的喧嚣与浮躁，渐渐安稳沉静下来。白日里川流不息的街道，鸣笛不止的车流，人声鼎沸的商圈，都慢慢归于沉寂。窗外的车流声一点点稀疏，像海边缓缓退去的潮水，带着白日所有的热闹与仓促，慢慢地退到很远很远的地方，最后只余下一丝若有若无的余响，温柔包裹着整座沉睡的城池。书桌前的台灯亮着一圈温柔的暖黄色光晕，不刺眼，不浓烈，温润又妥帖，轻轻铺落在木质桌角。那一层薄薄的光，像细腻绵软的糖霜，温柔裹住枯燥的深夜，又像初冬悄然飘落的细雪，干净轻盈，不带一丝烟火的仓促。密闭的房间里萦绕着淡淡的微凉气息，没有空调热风的沉闷，也没有晚风的凛冽，恰到好处的一点点凉意，恰好能让人褪去整日的混沌与浮躁，保持清醒的思绪，又不至于冷得让人局促难受。此刻的你，大概率刚刚结束一场辗转的奔赴，一场热闹的相聚，或是一场熬人的工作应酬。外套还随意搭在肩头，挂在椅背上，带着室外的晚风凉意与饭局的烟火气息，还没来得及脱下整理，手机屏幕按着静置一旁，界面里躺着几十条未读未回的消息，右上角鲜红的数字提示不断醒目的跳动，无声地提醒着你，还有无数人的问候、邀约、诉求、等待，在屏幕另一端静静等候着你的回应。你浑身松弛地陷在柔软的沙发里，后背靠着蓬松的靠枕，四肢肆意舒展，却丝毫感受不到放松的惬意。心底突然涌起一股浓烈的疲惫，这不是奔波一天的身体酸痛，不是久坐伏案的腰背僵硬，也不是熬夜工作的双眼酸涩，而是一种从骨头缝里一点点渗透、蔓延开来的深层疲惫。它无声无息，无孔不入，像清水缓缓浸透白纸，从细微的纹路开始蔓延，慢慢浸润整片纸面。你说不清这份疲惫具体始于哪一个瞬间，说不清是从哪一场银河，哪一次迁就，哪一场无效社交开始累积，只知道它早已悄无声息蔓延至四肢百骸，填满了胸腔的每一处空隙，压得人喘不过气，却又无从排解。在这个万物归于安静的深夜，我们终于得以挣脱外界所有的束缚与期待，不用赶路，不用奔赴，不用应付任何人，不用迎合任何场面。今晚，我想安安静静和你聊一本书，胡慎之先生的《恰如其分的孤独》。这是一本治愈无数成年人的心理随笔，他从不说教，不灌输道理，更不贩卖焦虑。他不教你如何彻底摆脱孤独，也不教你如何刻意变得圆滑合群，讨好所有人。他只是温柔地拆解成年人对孤独的误解，耐心教会我们如何与孤独好好相处，和平共生，如何在人群散尽、热闹落幕之后，褪去所有伪装与迎合，重新找回那个真实、鲜活、完整、从未被好好善待的自己。我希望你可以把这个静谧的深夜当成一场专属自己的短暂休息站，暂时卸下生活的重担、社交的枷锁、他人的期待，不用追赶既定的人生节奏，不用讨好身边任何人，不用勉强自己融入任何氛围，只需要放下所有戒备与疲惫，安安静静地停留片刻，听我慢慢诉说，也静静倾听心底最真实的声音。长大之后的我们，好像始终活在一种无形的焦虑里，骨子里藏着深入骨髓的恐慌。我们极度害怕落后于人，害怕被群体抛弃，害怕成为人群中格格不入的异类，害怕无人问津，无人认可。这种潜藏的恐惧贯穿了我们的日常，悄悄左右着我们每一次选择，每一次社交，每一次自我表达。你一定有过这样细微又心酸的体验，精心修图，反复斟酌文案，
在朋友圈发了一条动态，记录当下的心情、日常的碎片或是生活的感悟。发布之后，你会下意识反复刷新界面，每隔几分钟就点开看看，满心期待他人的点赞与评论。如果半小时过去，页面寥寥无几，没有多少人互动，心底就会瞬间涌起无数自我怀疑。你会反复审视自己的照片，是不是构图不好，滤镜太淡，状态不佳。你会反复纠结自己的配文，是不是太过矫情，太过消极，太过无趣。你甚至会胡思乱想，是不是自己说错了话，得罪了人，是不是自己早已被身边的人悄悄疏远，默默遗忘。这种自我否定从来都毫无逻辑，却总能精准击中我们内心最脆弱的地方。我们把他人的点赞、评论、认可当成了自我价值的评判标准，把外界的反馈当成了自己是否被喜欢、是否被接纳的唯一证明。不只是线上的小心翼翼，线下的社交里，我们更是习惯性委屈自己，迎合他人。工作日的午休时分，同事随口邀约一起下楼吃午饭，哪怕你前一晚熬夜疲惫，身心俱疲，今天只想一个人独处，安安静静找一家小店吃一碗热面，享受片刻无人打扰的松弛，你还是会下意识扬起笑脸，爽快答应。好啊好啊，一起。你不忍心拒绝别人，害怕自己的独处会显得孤僻，害怕拒绝之后会让同事尴尬，害怕自己的一点点特立独行会被贴上不合群、难相处的标签。于是你硬生生压抑自己的真实需求，跟着人群奔赴热闹，把自己的独处欲望悄悄藏在心底，默默消耗自己的精力，成全别人的合群。各类聚会饭局更是如此，整场饭局之上，众人高谈阔论，欢声笑语，热闹非凡，聊八卦，聊工作，聊人情，聊世俗，话题层出不穷。明明很多话题你毫无兴趣，甚至觉得枯燥乏味，毫无意义。明明你早已身心疲惫，无话可谈，却还是强迫自己融入氛围。你跟着众人一起附和大笑，眼神跟着大家的节奏流转，时刻关注着现场的气氛，生怕氛围冷场，生怕自己沉默不语显得突兀，生怕自己独处一隅显得格格不入，生怕任何人觉得自己冷漠、孤僻、不好相处。你有没有认真细数过，每一场看似热闹圆满的饭局、聚会、团建散场之后，你的真实感受，所有人都尽兴而归，满心愉悦，唯独你在热闹褪去的瞬间，陷入更深的空洞与疲惫。当喧闹的灯光、此起彼伏的笑声、清脆的碰杯声、热闹的交谈声全部定格，留在那个繁华的房间里。当你独自走出喧嚣的场地，走进空旷的楼道，搭乘冷清的电梯，掏出钥匙插进家门锁孔，轻轻推开家门的那一刻，一股巨大的空洞感会瞬间席卷全身，心里像是被人硬生生抽走了所有情绪与力气，空荡荡，轻飘飘的，浑身酸软无力，连抬手关灯、换鞋、洗漱的力气都没有，只剩下满心的荒芜与疲惫。整场聚会里，你小心翼翼讨好每一个人，习惯性微笑附和，点头妥协，迁就包容，无数次委屈自己，成全他人。你照顾了所有人的情绪，顾及了所有人的感受，迁就了所有人的节奏，却唯独忽略了最该被善待的自己。你拼尽全力融入人群，迎合世俗，追逐热闹，以为合群就能摆脱孤独，获得认可。可到头来越合群，越迎合，内心就越孤独，越空虚。这种人前热闹，人后落寞的落差感，你一定无数次经历过，深深体会过，却因为害怕被笑话矫情，被认为脆弱，从来都藏在心底，从未对任何人说起。成年人的疲惫，从来都不是源于奔波劳碌，而是源于无数次无意义的迎合与自我消耗。那些藏在热闹背后的孤独，藏在合群背后的委屈，
藏在妥协背后的疲惫，一点点堆积，层层叠加，慢慢耗尽了我们所有的热情与底气。你一定还记得无数个相似的深夜，加班至深夜，结束了一整天高强度的工作，身心早已濒临透支，只想立刻下班，回家休息，躺在床上放空自己。可同事一句一起吃个夜宵放松一下，你还是不忍心拒绝，拖着疲惫的身躯奔赴深夜的饭局。深夜的饭局氛围总是格外松弛，大家卸下工作的紧绷，喝酒畅谈，肆意玩笑，所有人都喝得微醺，话语越来越随意，越来越放松。你配合着众人的节奏，跟着大笑，跟着起哄，跟着畅谈，看似融入其中，乐在其中，可心底深处始终有一个清醒的声音在反复呐喊：我好累，我不想应酬，我想回家，我想一个人安静待着。但这个声音被你死死压抑在心底，不敢表露，不敢倾诉，不敢反抗。你害怕说出疲惫，想要离场的想法后，会扫了大家的兴致，会被大家贴上扫兴、不合群、不识趣的标签，会破坏好不容易维系的同事关系、社交氛围。于是你继续强撑着疲惫的身躯，挂着僵硬的笑容，陪着众人久坐闲谈，硬生生熬到深夜12点多，直到饭局彻底结束，你才拖着浑身酸痛、身心俱疲的身体，独自走出灯火通明的饭店。深夜的街道早已褪去白日的繁华，空旷冷清，行人稀少，只有零星的车辆匆匆驶过。空荡荡的地铁站里，灯光惨白冷清，晚风从幽深的隧道里呼啸吹出，带着深夜的寒凉，吹得人浑身发冷，心头一颤。你独自站在空旷的站台上，看着眼前寂静的一切，忽然陷入深深的茫然与疲惫。你用尽了一整天的力气，认真工作，努力合群，刻意讨好，迁就他人，忙碌了整整10几个小时，却发现一整天下来，没有1分钟是真正属于自己的，没有1刻是真正放松，真正随心，真正为自己而活的。这样疲惫又内耗的场景，早已成为成年人的日常，反复上演，循环往复，让我们在不知不觉中慢慢弄丢了自己。除了职场社交的内耗，亲情社交的裹挟，更让无数人倍感疲惫，无力挣脱。每一个周末，每一次节假日，必不可少的家庭聚会、亲友团聚，从来都不是纯粹的温情陪伴，而是一场无形的压力考验。一众亲戚围坐一桌，寒暄客套，闲话家常，话题最终总会落到年轻人的身上。他们会轮番追问你的工作近况、薪资收入、发展前景，打听你的感情状态、婚恋进度、未来规划，甚至会对比你和同龄人的差距，评判你的人生选择。这些琐碎又功利的问题，直白又尖锐，句句戳中成年人的压力与焦虑，让人心生抵触，满心烦躁。其实你内心无比抗拒，一点都不想回答这些功利又世俗的问题，不想被他人随意评判自己的人生，不想暴露自己的压力与窘迫。可面对长辈的追问、亲友的打量，你永远无法直白拒绝，无法肆意反驳，你只能强迫自己耐住性子，压下心底所有的抵触与烦躁，脸上挂着礼貌又疏离的笑容，一一耐心作答，小心翼翼维系着家庭聚会的和睦氛围。整场聚会下来，心底的烦躁、委屈、压抑在一点点累积，蔓延层层积压在心底，无处释放，无人倾诉。等到饭局散去，亲友各自离场，你一个人独自走在回家的路上，晚风轻轻吹过，喧嚣彻底落幕，所有伪装的坚强、礼貌、从容瞬间崩塌，一股浓烈的委屈感瞬间涌上心头。你说不清自己到底在委屈什么，是委屈自己的努力不被看见，是委屈自己的人生被随意评判，是委屈自己被迫迎合所有世俗规则，
还是委屈自己，始终无法按照自己的心意生活。你只知道这种疲惫又委屈的感觉无比熟悉，缠绕周身，难以摆脱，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，反复折磨着自己。很多时候，你甚至会陷入自我怀疑，是不是自己太过脆弱，太过矫情，不够成熟？为什么身边的所有人都能从容应对这些人情世故、世俗场面，都能坦然接受他人的评判与追问，唯独自己每次都疲惫不堪，满心压抑，痛苦内耗？其实从来都不是你不够成熟，不够坚强，而是你太过善良，太过懂事，习惯性委屈自己，迎合他人，习惯性对外包容，对内消耗。胡慎之在恰如其分的孤独中，给出了最通透、最治愈的答案，也彻底推翻了我们多年来对孤独的偏见与误解。书中提出一个核心观点：孤独从来不是命运的惩罚，不是性格的缺陷，不是不合群的原罪，它更像是一场被我们误解了半生的温柔邀请，是一场让我们回归自我、治愈内耗、重塑自我的成长契机。回望我们的成长轨迹，从小到大，我们接受的所有教育都在教导我们合群、懂事、包容、迁就、讨人喜欢。父母告诉我们要融入集体，团结他人，不能特立独行、孤僻任性。老师教导我们要顾全大局，照顾他人情绪，要懂得谦让，懂得配合。世俗的规则告诉我们，合群是成熟的标志，圆滑是生存的智慧，被人喜欢是最大的成功。在这样的成长环境里，我们一点点被驯化，被裹挟，慢慢形成了固化的认知。只有融入人群，被他人认可，被众人接纳，我们的存在才有意义，我们的人生才有价值。久而久之，我们彻底弄丢了自我评判的标准，把他人的认同、外界的夸赞、世俗的认可当成了自己存在的唯一证据。我们误以为只有别人点头认可，别人满意赞许，我们才算活得成功，活得值得，算是一个值得被爱、被善待的人。可这套维系了我们半生的生存逻辑，从根源上就是错误的、脆弱的、极具消耗性的。他把自我价值的评判权完完全全拱手相让给了别人，让我们的情绪、心态、价值感、安全感全部依附于外界的反馈。你越是向外追逐认同，讨好他人，迎合世俗，越是忽略内在的自我滋养、自我接纳、自我认可，你的内心就会越来越空洞，越来越贫瘠。这就像一只空空的玻璃杯，你拼尽全力向外倒水，无私付出，一味迁就，拼命满足每一个靠近你的人的需求，努力让身边的每一个人都满意，都开心，都舒适。可你在不停付出，不停向外消耗的同时，从来没有停下来，给自己的杯子添一滴水，润一分色，充一点能量。日复一日，年复一年的单向消耗，最终只会让自己的内心彻底干涸，彻底荒芜。你依旧可以熟练地挤出笑容，温柔地迁就他人，从容地应对所有场面。可你的眼底早已褪去了年少的光亮与热忱，内心早已没有了丰盈的底气与力量。表面看似温和合群，圆满通透，实则内心空洞荒芜，疲惫不堪。这就是无数成年人内耗的根源。书中有2个极为贴切、直击人心的比喻，精准道尽了讨好式社交与恰如其分的孤独的本质区别，也让我们彻底读懂自我消耗与自我滋养的差异。第一个比喻，关于讨好型社交，胡慎之说，毫无底线、一味迁就的讨好型社交，就像是在沙滩上盖房子，你耗费了大量的时间、精力、心力，小心翼翼搭建房屋的轮廓，精心雕琢每一处细节，拼尽全力打造出看似坚固、精致、圆满的模样。你以为
这座房子可以为你留住人脉，维系关系，支撑底气，能让你永远融入人群，被人接纳。可沙滩的地基本就松软，漂浮，毫无根基，所有搭建在流沙之上的繁华，终究都是虚妄的假象。海上的潮水一旦涌来，轻轻冲刷，漫过岸边，你耗费所有心血搭建的房子就会瞬间崩塌，荡然无存。海边的晚风轻轻一吹，残留的痕迹便会彻底消散，什么都留不住，什么都剩不下。我们穷尽半生去迎合的人际关系，去讨好的人群，去维系的热闹，大多都是这般沙滩上的房子。所有靠委屈、迁就、讨好换来的认可与陪伴，从来都经不起时间的考验，距离的拉扯，矛盾的打磨，看似热闹圆满，人脉广阔，实则虚无缥缈，不堪一击。一旦你停止讨好，不再迁就，所有的关系便会瞬间瓦解。而恰如其分的孤独，恰恰相反，它不是逃离人群，封闭自我，拒绝社交，而是一场向内扎根的自我沉淀，自我丰盈，自我重塑。它像是深埋地底的根系，安静，沉默，不张扬，看不见，摸不着。旁人无法察觉你的成长与沉淀，世俗无法定义你的价值与状态，但这份藏于心底的沉淀与坚守，无比牢固，无比坚韧，无比安稳。风吹不动，雨打不散，潮冲不垮，不受外界喧嚣的干扰，不被他人眼光左右。当你学会与孤独共处，学会向内滋养自我，筑牢内心的根基，你才能拥有稳定的内核，笃定的心态，清晰的自我。这份扎根自我的底气，会成为你人生最坚实的支撑。当你内心丰盈，自我完整，内核稳定之后，再走出自我的世界，奔赴人际关系，拥抱世俗热闹，你所建立的所有连结，都不再是脆弱易碎的假象。这时的人际关系，平等、舒适、双向、真诚，经得起争吵，经得起误会，经得起距离，经得起平淡，经得起时间的打磨，真正稳固，长久，治愈。第二个治愈人心的比喻，道尽了自我依附与自我丰盈的差距。书中写道，长期依赖他人认同，靠外界评价活着的自己，就像是一朵盛开在别人花园里的花，你的生长、绽放、凋零，全部不由自己掌控，完全依附于他人。花园的主人心情愉悦，悉心照料时，会为你浇水、施肥、晒太阳，你便能肆意绽放，明艳动人，光彩夺目，收获所有人的夸赞与欣赏。可一旦主人忙碌疏忽，心情低落，疏于打理，便会任由你无人问津，无人照料，你只能默默枯萎，日渐凋零，毫无反抗之力，自救之法。你的价值，你的状态，你的绽放与否，全部捆绑在别人的情绪与态度里，卑微又被动，脆弱又无助。而恰如其分的孤独，就是一场自我救赎的移栽，是把这朵依附他人、飘摇不定的花，从别人的花园里移栽回自己的土壤中。从此之后，你拥有了属于自己的土地，自己的根系，自己的养分，自己的阳光雨露。你不再需要依附任何人的偏爱与善待，不需要看任何人的脸色与心情，不需要靠他人的滋养才能生长。你可以自给自足，自我滋养，自我丰盈，自我绽放。无人欣赏时，你可以安静生长，默默沉淀，丰盈自己的枝干，沉淀自己的底蕴。有人欣赏时，你可以从容绽放，温柔盛开，不卑不亢，不骄不躁。这种不依附、不讨好、不勉强、不内耗的自给自足的状态，才是人生最踏实、最长久、最可靠的安全感。它不是外界赋予的、暂时的、脆弱的繁华，而是源于自我的、永久的、坚韧的力量，足以支撑我们走过人生所有的喧嚣与低谷。
谈及孤独与自我成长，就不得不提到一个我们耳熟能详，却始终难以真正读懂、真正践行的词——心理边界。很多人无数次听过这个概念，却始终不清楚心理边界到底是什么，该如何建立，该如何坚守，更不懂它与孤独、合群、自我成长的深层关联。胡慎之在书中用最通俗、最具象的方式拆解了心理边界的本质。他告诉我们，心理边界从来不是冷漠孤僻、拒人千里、封闭自我，更不是自私狭隘、孤立无援，而是一种清醒的自我保护，温柔的自我坚守。你可以把心理边界想象成你家客厅的一扇门，你的内心世界就像专属你的私人客厅，干净、温暖、专属、私密。而心理边界就是隔开自我与外界的那扇门，掌控着你的接纳与拒绝，包容与疏离，开放与独处。当有人带着真诚、带着善意敲门，想要走进你的世界，靠近你的生活，陪伴你的时光，你可以从容地推开房门，热情接纳，邀请对方进来喝杯茶，聊聊天，共享温柔与时光。你可以毫无保留地分享心情，倾诉心事，交换温柔，真诚维系双向的情谊。但如果你此刻身心疲惫，心绪杂乱，只想独处休息，自我治愈，不想应酬，不想倾诉，不想热闹，你也可以坦然拒绝，温柔回应，坚定地告诉对方，我现在有点累，想自己待一会儿，晚点再聊。这不是冷漠无情，不懂人情世故，不是孤僻高冷，不愿与人相处，更不是斩断社交，疏远他人。这只是最基本、最珍贵的自我尊重，是尊重自己的情绪，尊重自己的状态，尊重自己的需求，是你不再为了迎合他人、维系关系而勉强自己、消耗自己、委屈自己。绝大多数人之所以活得疲惫不堪，内心空洞，常年内耗，本质原因就是从未给自己的内心装上这扇边界之门。我们的内心世界永远敞开大门，毫无防备，毫无阻隔，任何人都可以毫无门槛，不经允许地闯入。外人可以随意走进你的内心客厅，随意坐在你的人生里，对你的生活指指点点，对你的选择评头论足，对你的人生妄加评判，对你的情绪肆意消耗。面对所有的入侵、干预、消耗、裹挟，你从来不敢拒绝，不懂反抗，不会坚守，只能一次次无底线退让，无原则妥协，无意识自我压缩。你不断缩小自己的需求，压抑自己的情绪，忽略自己的感受，慢慢弄丢自己的节奏，弄丢自己的立场，弄丢自己的本心。到最后，你甚至不知道自己该身处何处，该坚守什么，该取悦谁。建立心理边界，从来不是把所有人都挡在门外，把自己活成一座与世隔绝、无人靠近的孤岛，从此拒绝所有社交，远离所有人群。真正的边界感是先为自己的内心装上一扇可控的门，掌握人际交往的主动权。你可以自主筛选身边的人，自主决定关系的远近，自主选择相处的方式。谁值得被真心邀请，走进你的世界，温暖你的时光？谁只需要门外寒暄，礼貌相处，浅交即止？一切由你说了算。除了房门的比喻，心理边界还有一个更通俗的解读，为自己的人生画一个清晰的圈，区分亲密与疏离，真诚与客套，深度与浅层，让社交有分寸，相处有尺度。圈子的内部是你亲近真心、值得珍惜的人，是你的至亲家人、知己挚友、真心爱人。这个圈子无需庞大热闹，无需人数众多，3两知己、3、5至亲，足以温暖余生。圈内的关系双向奔赴，真诚相待，彼此包容，互相治愈，无需刻意讨好，无需小心翼翼，无需刻意维系，
圈子的外部，是那些与你人生有短暂交集、浅层交集，却无深层羁绊的人，是朝夕相处却无关真心的同事，偶遇相识的点头之交，朋友身边的随行之人，人生路上的匆匆过客。这些人出现在你的生活里，构成了你的日常社交，却无法走进你的内心，触碰你的灵魂。拥有边界感的人生，从来不是对圈内人掏心掏肺，毫无保留，也不是对圈外人时刻警惕，冷漠疏离，而是拥有清醒的认知，明确的分寸，适宜的态度。对待圈内挚爱，真诚相待，温柔包容，用心陪伴；对待圈外过客，礼貌相处，保持距离，适度疏离。不勉强自己亲近所有人，也不刻意疏远所有关系，顺其自然，分寸得当，松弛自在。这份清晰的边界感，从来不是世俗眼中的算计与冷漠，而是成年人最清醒的自律，最负责的自爱，是历经世事之后的通透，是不再自我消耗的智慧，是好好爱自己的最好方式。读懂孤独的意义，明白边界的重要性之后，我们更需要落地践行，在日常琐碎中慢慢改变，慢慢成长，慢慢自愈。所有的人生通透，内心笃定，松弛自在，都不是凭空而来的顿悟，而是日复一日微小练习积累出来的结果。胡慎之在书中给出了无数简单、落地、易践行的方法，无需耗费大量时间精力，无需刻意强迫自己改变，只需每天一点点觉察，一点点尝试，一点点突破，就能慢慢摆脱内耗，治愈自己。首先，我们可以做一个5分钟的极简觉察练习，开启自我治愈的第一步。今晚睡前，放下浮躁与焦虑，放下手机娱乐与短视频，安安静静拿出手机，认真翻阅最近1周的聊天记录、社交轨迹。不用带着愤怒，不用带着委屈，不用带着抵触，只是平静客观地审视每一段对话，每一次互动，每一场相处，慢慢筛选出那些让你身心疲惫、心情压抑、勉强将就、自我消耗的对话与关系，可能是一次次被迫迎合的闲聊，一次次勉强自己的邀约，一次次委屈妥协的退让，一次次毫无意义的敷衍社交。你不需要立刻删除联系人，断绝关系，撕破脸皮，彻底决裂，不需要急于做出改变，急于摆脱，急于治愈。你只需要在每一段消耗自己的关系里，轻轻问自己一句：在这段关系里，我是不是一直在迁就别人，委屈自己？我是不是一直在刻意讨好，被动付出？我是不是从来没有顾及过自己的感受，遵从过自己的本心？如果答案是肯定的，就温柔地告诉自己：我看见了，我看见了自己的委屈，自己的迁就，自己的内耗，自己的勉强，仅此而已，便是最好的开始。心理学上说，看见即疗愈。人生绝大多数的痛苦与内耗，从来都不是源于问题本身，而是源于我们的逃避、忽视、自我欺骗。我们总是习惯性假装自己不累、不委屈、不内耗，假装所有的迁就与讨好都是理所当然，假装所有的消耗与疲惫都是成长的必经之路。我们刻意掩盖自己的负面情绪，压抑自己的真实感受，久而久之，问题不断堆积，情绪不断积压，最终彻底内耗，拖垮自己。而当你敢于看见，敢于正视，敢于接纳自己的疲惫与委屈，改变就已经悄然发生了。完成自我觉察之后，第二天，我们可以尝试迈出微小的突破，做一件最简单、最治愈、最勇敢的小事，推掉一个可去可不去的社交邀约。成年人的社交里，太多邀约都是无效的、可替代的、无意义的，可有可无的饭局，无关紧要的聚会，流于表面的寒暄，看似热闹圆满，实则只会消耗你的时间、精力与情绪。以往的你，无论是否疲惫，是否愿意，是否有空，
都会习惯性答应，习惯性迁就，习惯性奔赴。而现在，你可以试着勇敢拒绝，不需要编造复杂的借口，不需要刻意伪装忙碌，不需要小心翼翼解释，不需要害怕对方不悦，一句简单真诚的我今天有点累，想自己待着就足够体面，足够真诚，足够坦荡。第一次勇敢说出拒绝的话时，你大概率会心跳加速，手心出汗，内心忐忑，会忍不住胡思乱想，对方会不会不开心？会不会觉得我不合群？会不会从此疏远我？会不会破坏彼此的关系？这份不安与焦虑都是正常的反应，因为你正在打破自己坚持了10几年的惯性社交模式，正在挣脱常年讨好、迁就、合群的舒适假象。你正在对抗深入骨髓的讨好型人格，正在突破自我内耗的枷锁。这份忐忑不是你的问题，而是成长的必经阵痛。你不必要求自己一次做到完美，一次彻底改变，一次彻底洒脱。成长从来都不是一蹴而就的蜕变，而是循序渐进的积累。你只需要比昨天多一点点勇气，多一点点坦诚，多一点点自我坚守，就是莫大的进步。哪怕只是勇敢拒绝一次，真诚表达一次，不再讨好一次，都是对抗内耗的小小胜利，都是治愈自己的小小微光。在学会拒绝、建立边界的基础上，我们可以慢慢培养专属自己的独处时光，打造属于自己的治愈空间，不必刻意腾出大把时间，每天只需20分钟，就足够治愈疲惫，丰盈内心。在这短短20分钟里，彻底切断所有外界的干扰与裹挟，放下手机，关闭消息提醒，退出社交软件，不再刷新朋友圈，不再回复任何消息，不再关注任何人的动态，暂时脱离所有的社交身份、职场角色、人情羁绊，只做最真实的自己。你可以烧一壶温水，泡一杯自己喜欢的茶，水温刚刚好，不烫唇，不凉口，温热入心，舒缓身心。你可以播放一首温柔舒缓的纯音乐，一首治愈的老歌，静静聆听，旋律流淌，抚平心底的浮躁。你也可以什么都不做，只是安静坐在窗边，看着窗外零星的灯火，静谧的夜色任由思绪放空，安安静静发一会儿呆。最开始尝试独处时，你大概率会极度不习惯、不自在，甚至会心生心虚，莫名焦虑。你会习惯性自我否定，我是不是在浪费时间？别人都在努力社交，提升自己，经营人脉，我却在原地放空，虚度光阴。你会忍不住愧疚，忍不住慌乱，忍不住想要立刻回归热闹，回归忙碌。这是长期习惯合群、习惯忙碌、习惯向外求索的后遗症。我们太久没有好好陪伴自己，接纳自己，安放自己，早已忘记了独处的松弛与治愈。但只要你坚持下来，慢慢沉淀，就会逐渐爱上这份安静与松弛。你会慢慢享受这种不被任何人需要，不被任何人期待，不用迎合任何人，不用迁就任何人的纯粹时刻。这份无人打扰的独处，就是胡慎之所说的恰如其分的孤独。它从来不是孤僻，不是冷漠，不是自我封闭，而是一场温柔的自我回归、自我治愈、自我丰盈。它为你隔绝外界的喧嚣与浮躁，为你提供独处自省的空间，让你褪去所有伪装与迎合，重新认识那个无需靠别人认可，无需靠外界定义，依然完整、珍贵、值得被爱的自己。长期的讨好与合群，让我们早已丧失了表达真实需求的能力，习惯性隐藏自我，迎合他人，委屈自己。因此，我们还要刻意练习在人际关系中坦诚表达自我需求，不再一味迎合，一味退让，一味妥协。以往朋友邀约聚会，同事相约聚餐，哪怕时间不合适，身心不允许，内心不愿意，我们也会勉强答应。而现在，
你可以试着真诚表达自己的真实状态。这个时间我不太方便，今天有点疲惫，我们可以换个时间吗？我最近状态不好，想独处休息一段时间，暂时不参加聚会了。刚开始坦诚表达自我时，紧张、忐忑、不安都是常态。你会害怕自己的拒绝会让对方不悦，害怕自己的坦诚会疏远关系，害怕自己的真实会失去人脉。但时间会告诉你所有答案。真正真诚、健康、长久的关系，从来不需要靠你的讨好与迁就维系。真正在乎你的人，看得见你的疲惫，懂得你的独处，尊重你的选择，包容你的真实。他们不会因为你的一次拒绝、一次坦诚、一次独处，就疏远你、冷落你、离开你，反而会因为你的真实坦荡，更加懂你、惜你、靠近你。而那些仅仅靠你的妥协、讨好、迁就才能维系的关系，那些因为你一次拒绝就转身离开，心生隔阂、恶意评判的人，本就不属于你的人生，本就不值得你耗费精力委屈自己去维系。他们爱的从来不是真实的你，而是那个永远随和、永远迁就、永远讨好、永远懂事的你。这份自我表达的练习，无需急于求成，无需一步到位。你可以从细微小事慢慢尝试，晚一点回复无关紧要的消息，坦然拒绝无意义的邀约，直白表达自己的喜好与排斥，勇敢坚守自己的立场与底线。一次次微小的尝试，会慢慢筑牢你的心理边界，抚平你的内心焦虑，让你的心态越来越安定，越来越松弛，越来越笃定，不再轻易被他人的一句话、一个眼神、一个态度搅得心绪不宁，七上八下。想要彻底治愈内耗，接纳孤独，丰盈自我，还可以养成每日自我对话的小小仪式，温柔陪伴自己，接纳自己，治愈自己。每天夜晚睡前，抛开所有的疲惫与浮躁，静下心来，给自己写下3-5句简短的心里话，不用长篇大论，无需华丽辞藻，不必刻意深刻，只是最真诚的自我复盘、自我陪伴。你可以问问自己，今天我有没有取悦自己，让自己开心？今天我有没有为了迎合别人，委屈自己的情绪，勉强自己的心意？今天我有没有温柔对待疲惫的自己，包容不完美的自己？写下这些文字的初衷，从来不是自我批判、自我否定、自我苛责，不是为了罗列自己的不足，检讨自己的过错，打压自己的心态，而是为了好好陪伴自己，认真梳理一天的情绪与经历，把散落的疲惫、委屈、快乐、成长一点点收纳、安放、沉淀，就像认真整理一间属于自己的小小房间，把散落的情绪、琐碎的心事、凌乱的思绪一一归位，慢慢抚平。长期坚持这个简单的习惯，你会慢慢读懂自己，接纳自己，读懂情绪，读懂需求，你会越来越了解真实的自我，清楚自己的喜好、底线、期待与疲惫。你不再需要依赖别人的夸奖、别人的认可、别人的赞美，来确认自己的价值，证明自己的优秀。你可以自我看见、自我肯定、自我包容、自我治愈。你看得见自己的努力，懂得自己的委屈，认可自己的成长，接纳自己的不完美，内心会越来越丰盈，越来越安稳。除了每日的自我对话，我们还可以为自己预留专属的放空时光。每周固定留出一个完整的下午或安静的夜晚，彻底清空所有社交安排、工作事务、人情琐事，把这段时光完完全全、干干净净留给自己。你可以换上舒适的衣物，走出家门，沿着熟悉的街道慢慢散步，放缓匆忙的脚步，放下紧绷的神经，看看路边四季更迭的草木，街头温柔的晚风，路边璀璨的灯火，来往从容的行人，听听风声、车流声，
市井烟火声，感受人间最朴素、最治愈的温柔。在缓慢的行走中，放空思绪，治愈疲惫，消解内耗。你也可以安心窝在家里，褪去所有外在伪装，卸下所有社交疲惫，翻一翻搁置已久的书籍，看一看收藏许久的影片，拼一拼闲置的拼图，摆弄一下喜欢的绿植。哪怕什么都不做，只是静静躺着，闭目小憩，放空发呆，都是最好的治愈。这段独处的时光，不需要刻意产出价值，不需要强行充实意义，不需要逼迫自己成长进步。它存在的唯一意义，就是让你好好休息，好好放松，好好安放自己，让你从终日向外张望，向外追逐，向外讨好的疲惫状态中，慢慢收回目光，回归本心，滋养自我。你可以试着关掉手机，隔绝外界纷扰，把电子设备放到另一个房间，彻底脱离随时待命、随时回应、随时社交的紧绷状态。哪怕只有短短1个小时的彻底放空，也能让你瞬间摆脱疲惫的裹挟，重新找回完整的自我。不再是那个随时被召唤、随时被消耗、随时妥协的社交角色，只是纯粹的、鲜活的、完整的自己。除此之外，学会在社交过后预留缓冲时光，也是接纳孤独、治愈自我的重要方式。很多人之所以疲惫内耗，是因为永远在无缝衔接、连轴转的生活状态里，社交结束，立刻奔赴工作，热闹落幕，立刻回归忙碌，从未给情绪留一点沉淀、喘息、修复的空间。往后的日子里，每一次社交、聚会、应酬结束后，不要立刻投入下一件事，不要立刻回归忙碌，不要立刻接受外界信息，试着给自己留10分钟、20分钟的缓冲时间，慢慢沉淀情绪，平复状态，回归自我。可以独自步行回家，可以静坐片刻，可以安静吹风，让热闹过后的浮躁与疲惫慢慢消散，层层沉淀。在这段缓冲时光里，温柔复盘当下的感受。这场热闹里，哪些瞬间让我松弛治愈，心生欢喜？哪些场面让我勉强将就，身心疲惫？哪些关系让我舒适自在，值得珍惜？哪些相处让我内耗压抑，需要疏离？久而久之，你会拥有清醒的认知，清晰分辨适合自己的社交，滋养自己的关系，以及消耗自己的场面，拖累自己的羁绊。这份清醒的觉知会让你在往后的社交选择中，不再习惯性迎合、盲目奔赴、勉强将就，而是遵从本心，适度取舍，松弛自在，彻底摆脱无效内耗。胡慎之在书中写下一段无比通透的话：能够真正安顿好自己孤独的人，从来不会变得冷漠孤僻、与世隔绝，反而会在人际关系中变得更加从容通透、松弛自在，因为他们早已不再向外索取存在感、认同感、价值感，不再需要靠别人的陪伴、认可、夸赞来证明自己的价值。他们深知自己本身就是完整的、丰盈的、珍贵的、有价值的，无需依附任何人，无需讨好任何人，无需迁就任何人。他们可以坦然拥抱世间所有的热闹繁华，从容融入人群，享受相聚的温柔，也可以安然接纳独处的安静孤寂，从容回归自我，享受独处的治愈。热闹与孤独，合群与独处，喧嚣与静谧，从来都不是对立的两面，都是完整人生的一部分，都是真实自我的一种状态。真正的成熟，不是永远热闹，永远合群，永远圆滑，而是既能享受繁花似锦的热闹，也能安于无人问津的孤独。这份从容通透的人生状态，从来不是与生俱来的天赋，而是后天日复一日，一点点练习，一点点沉淀，一点点治愈，一点点成长的结果。我们不必急于一夜蜕变，彻底通透，毫无内耗，不必强迫自己瞬间拥有清晰的边界、笃定的内核、
松弛的心态。成长从来都是循序渐进的过程，治愈从来都是慢慢沉淀的结果。我们只需要每天比昨天多一点点自我觉察，多一点点自我坚守，多一点点勇敢坦诚，多一点点自爱自愈，就已然是最好的成长。很多人在尝试建立边界、接纳孤独的过程中，都会有这样的顾虑：如果我开始拒绝社交，适度独处，设立边界，会不会疏远朋友，失去人脉，变得不近人情，孤立无援？其实答案无比清晰，真正健康、稳固、长久的人际关系，永远不会因为你适度的独处、偶尔的拒绝、真实的表达、清醒的边界，就轻易破裂，彻底消散。真正值得珍惜的关系，包容你的疲惫，接纳你的独处，尊重你的选择，懂得你的不易，不会强求你永远迎合，永远陪伴，永远合群。那些因为你不再讨好，不再迁就，不再随叫随到，就悄然疏远，轻易离开的人，那些经不起你一次拒绝，一次沉默，一次独处的关系，从始至终都不是真正的情谊。这些关系本就建立在你的单方面妥协、无底线讨好、无休止迁就之上，是脆弱又虚假的社交假象，经不起丝毫真实与疏离，本就不值得你耗费青春、消耗自我、委屈自己去维系。而那些历经你的拒绝、沉默、独处、疏离，依然愿意留在你身边，依然温柔陪伴，依然真诚相待的人，才是此生最珍贵的缘分，最值得深耕的关系。他们爱的是真实完整的你，不是永远懂事、永远迁就、永远讨好的你。他们接纳你的疲惫，包容你的脆弱，尊重你的独处，珍惜你的存在，是真正把你放在心上，真心待你的人。同时，自我成长、建立边界、接纳孤独，从来都不需要激进的决裂、彻底的断联、极端的疏离。你不必一次性斩断所有消耗自己的关系，不必立刻脱离所有无效社交，不必瞬间改变所有生活状态。真正的治愈与成长都是温柔且缓慢的，如同海边的潮水，一点点褪去喧嚣，收回执念，回归本心。你可以循序渐进，慢慢调整，先从最消耗你、最内耗你、最拖累你的一段关系开始，慢慢收回自己的真心，减少自己的迁就，降低自己的期待，放缓自己的回应，不再无条件付出，无底线讨好，无原则妥协，慢慢抽离自我消耗的泥潭。你会慢慢发现，当你不再拼命迎合任何人，不再刻意讨好任何人，不再委屈自己维系关系时，世界不会崩塌，生活不会变差，人生不会孤独。相反，你会收获大把空闲的时间，充沛的精力，松弛的心态，安稳的心境。你终于可以把有限的时间、珍贵的真心、温柔的善意，留给真正值得的人，真正有意义的事，真正滋养自己的生活。人这一生最通透的觉醒，最顶级的自律，就是明白我们从来不需要靠讨好别人来换取被喜欢的资格。我们本身就足够珍贵，足够美好，足够值得被爱、被善待、被珍惜。我们从来不需要靠世俗的热闹、虚假的合群、表面的圆满来掩盖内心的空洞与荒芜。真正丰盈的内心，从来都藏在恰到好处的孤独里，藏在温柔自洽的独处中。允许自己拥有恰如其分的孤独，允许自己偶尔脱离人群，远离喧嚣，独处自愈，允许自己温柔拒绝，清醒取舍，好好自爱，慢慢为自己的内心装上边界的门，清晰分辨人情冷暖，明晰取舍进退，从容决定谁可以走进你的世界，温暖你的人生，谁只需门外寒暄，浅交即止，温柔告别。这从来都不是自私冷漠、孤僻狭隘，而是成年人最清醒的自爱，最温柔的自愈。
是我们能赠予自己的最珍贵、最长久、最踏实的人生礼物。窗外的城市依旧安静温柔，深夜的晚风依旧轻柔舒缓，书桌前的暖黄台灯依旧静静洒落着温柔的光晕，薄薄一层铺在桌角，安静、治愈、安稳，一动不动，温柔包裹着整个静谧的深夜。此刻的你终于可以卸下所有枷锁，抛开所有顾虑，放下所有疲惫，不用急于回复任何人的消息，不用刻意应对任何人的期待，不用努力证明自己的价值，不用提前演练明天的人情世故，不用勉强自己迎合任何世俗规则。你只需要安安静静，完完全全地和自己待在一起，轻轻感受自己平稳的呼吸，舒缓的心跳，放松的身体，感受所有紧绷的神经慢慢舒展，所有浮躁的情绪慢慢沉淀，所有疲惫的身心慢慢治愈。请永远记得，你本就是完整的、独立的、珍贵的、有价值的。你的存在无需任何人认可，无需任何人点赞，无需任何人的目光来定义，无需任何人的夸赞来证明，你本身就足够圆满，足够美好，足够值得被温柔以待。愿往后余生，你既能拥抱人间热闹，也能安享独处孤独，懂得合群，更懂得自爱，学会相处，更学会自度，接纳恰如其分的孤独，活出松弛自洽的人生，心底有底气，眼中有光亮，生活有温柔，人生有自在。愿你今夜安然入眠，好梦安稳，梦里无喧嚣，无银河，无内耗，无疲惫，只有独属于你的安静、踏实、温柔与圆满。晚安，好梦。